我缓缓醒来，睁开眼，发现自己躺在一片庞福兼具体育馆看台、机场候机厅与难民营杂乱交叠的巨大无人空间。脚下的地板冰冷刺骨，周围是成千上万身着统一制服的身影，静止如同雕像，却不时传来隐约的呼吸与衣料摩擦声。我的胸口紧缩，一回神才察觉，胸前烙着鲜红号码456，那是我的编号。空气中弥漫着消毒水与金属的酸腐味，让人几欲窒息。忽然，头顶的霓虹灯一闪而灭，仿佛时间被抽离。一道利刃般的脚步声响起，一名身披红色工作服、戴着光滑白色面具的面具人踏入中央讲台。他声音平淡，却透着冰冷威严。欢迎456名参赛者，剩下的人命，从现在开始，将由你们自己决定。那一刻，脑海中闪过我曾狂刷的鱿鱼游戏影集，我一半亢奋，曾想如果真能如剧中那般死里逃生，巨额奖金将债务一扫而空；一半恐惧，死亡可不是剧本，是真实的撕裂。面具人蓦然宣布参赛人数456，灯再次耀眼亮起，他扬手示意，空间大门轰然开启。第一关，123木头人。我暗自心想，跟影集一模一样，肯定是一片混乱，半数人早被淘汰。可当诡异人物低沉念出123木头人时，所有参赛者宛如经过严密操练，动作精准且诡异，规则细节有所变化。倒数说完即可移动，但绝不能回头看，一回头就算犯规。我一边压低身形，一边偷瞄周遭，大家却全都往我后面蜂拥而至，一股寒意涌上来。为什么没人在我前面？当我鼓足勇气猛冲向终点线，心底居然升起一丝胜利雀跃。可当我跨过那条鲜红界限，耳边居然没有应该的音乐终止音效，也没枪响。我转身，却只看见身后空荡荡，455个人消失无踪。呼吸急促的喘息声回荡在高耸天花板下，像被无形巨手搅碎的回音。就在我愣住的瞬间，万盏灯光突然熄灭，一条白色人偶形玩物在黑暗中缓缓转头，用那张毫无表情却布满裂缝的脸庞，又狠狠地盯住我。第二关入口，咔嗒一声应声而开，我没再多想，连滚带爬钻了进去。第二关，眼前场地瞬间被无数人潮填满，宛如一场古怪的嘉年华。我揉揉眼，这些人从哪里冒出来？第一关不是结束了吗？一张闪着寒光的铁桌出现在中央，上面放着五颜六色的碰糖膜纸，却可以遮住里头形状。面具人淡淡宣布规则，请用10公分长的缝衣针，不是刻糖，而是要拿针刻在自己的肉上，将图案完整刻出。失败者请自行承担甜蜜惩罚。热切的声浪立刻响起，参赛者个个目光狂热，伸手取针，兴奋地刺进掌心、手臂，许多人甚至互相鼓励，要不要我帮你刺？我瞥见有人双手不断刺下，自嘲笑着，呻吟着，脸上写满幸福感。我颤抖地接过沾血的针头，抬头一看，我的碰糖板是长颈鹿。长颈鹿也太夸张了吧，叫我画在纸上都不一定能画出来。我逃跑到场边的塑胶溜滑梯下，心想这肯定是噩梦，不论怎样下场都是死。我牙一咬，我用力地往手臂扎下去。时间缓缓流逝，周遭欢呼声愈加疯狂，手臂的肉体刺痛一阵阵的蔓延。刹那，手心灼痛像被火焰灼烧，鲜血沿纹路淌下。我闭眼皱眉，耳边却响起低沉的呓语：完美无缺，才能活到最后。当我睁开眼，竟然看到自己的肉上，那只长颈鹿像活过来似的扭动，
脖子像爬虫般蠕动，令我几欲昏厥。第3关入口一开，我狼狈冲出。第3关，走进狭窄电梯，我几近崩溃，呼吸急促。按钮亮起，我终于看到正常人。我鼓起勇气与他聊天：“你好，你也是第一次参加游戏吗？你怎么来到这的？”他猛地抬头，那双眼瞬间变得猩红，头颅以不可能的角度360度转动，嘴角咧出诡异的笑容，低沉吐出一句：“你以为你能活着出去吗？”电梯门叮的一声打开，我惊恐跳出，看见一望无际的高空平台，对应台北101的高度，风声如潮，脚底的透明地板让人双腿发软。面具人冷酷地将冰冷铁链锁在我脖子上，我才意识到这次是拔河。我开始慌张，电影也只有绑在手上而已。我才意识到这比电影还恐怖。对面传来我熟悉的怒吼和哭喊声，那声音如同我内心最深的自责：“你这个不孝子，把家里弄到破产。”潘敏抬头，我的爸妈，已故的他们，双眼愤怒断断续续传出咆哮，他们的怒吼震耳欲聋：“你还有脸扯动绳索？是要把我们摔下去吗？赶紧自己跳下去！”我感到嗓门像被绞痛，我恐惧地哭着，绳索一拉，轰！对面父母与那群倒影般的参赛者被生生往高楼边缘扯去，整个人凌空狂坠。在他们落下的那一瞬，妈妈回头看我，嘴角浮现诡异的笑，眼角淌着血色的泪。我的心硬生生碎裂，手中绳索剧烈颤抖不止。最后想到可能还有3个游戏时，我不由自主地跪下来，想着是否也要跳下去，耳边却响起面具人的声音：“还没有结束，别急着放弃。”下一秒，一道闷响打在我脑门，我眼前一片漆黑，再也听不到任何声音。人潮、枪响、哭喊、哭泣，一切都化为无尽的深渊。如果你有勇气，订阅我听更多吧。每周更新怪谈和黑暗冷知识。